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这星期我们要学习的歌曲呢，是由江蕙所演唱的《鬼了鬼了》。哎，这首歌是有点难度哦。哎，要拿来当做表演也好啦，比赛也好，是一首非常好的歌曲。那我们现在来把歌词跟段落好好的来把它念一次哈。来喽，鬼了啊，乌啼松满天。江风啊，西会对秋明。这两句大家读书时候都有念过嘛，它是一个诗词啦哈。来，接下来我们进入我们的主要的旋律歌词部分。云顶龙烟凄凉味，夜半汤声大溪边。秋凉萧瑟，风微微，杯酒浓烛醉归眠。乌鸦流星对明月，芳杯敬月卖相提。珍惜今夜诉情话，把酒消洒干一杯。好，来，再继续往下哈。啊，梦啊梦啊梦相会，卖讲伤心话，等啊等啊等你陪，等到孤雁飞，孤雁孤雁飞。月落乌啼松满满，天在这边哈，天松满天。到这边就是一段，接下来就是一大堆的间奏，间奏完之后我们。魂顶看到没有？好，你在这边给他写间奏从头，那一段唱完了，接下来就是我们从头唱第二段魂顶，在这边从头再唱下来，一直唱下来，看好哦，看好。刚刚第一段唱到 one ten 天在这边，那第二段呢也是不唱到 one ten 啊，第二段的 ten 就在这边了，这个写个二在这边很清楚哈。所以就第二段就是 song one ten ten 就下来了，到这里 ten， 然后四拍一二三四之后，马上接入后面的这边准备要结束了哦。梦啊梦啊梦相会，卖歌伤心话，等啊等啊等你陪，等到孤雁飞。最后一句月落乌啼松满天，结束。那严格讲起来，它就是两个大段加后面这两行了哈，两个大段加后面这两行，这就是我们的歌词及我们的段落。来，接下来同学们，老师把旋律给你带上来了哈，旋律。咪咪嗦啦，嗦嗦啦，瑞嗦，瑞嗦完成，后面要做转音的动作。瑞嗦啦，嗦啦，嗦咪，啦啦哆瑞，瑞咪，嗦哆瑞哆嗦啦。好，这两句唱完之后，接下去有四个小节的一些前奏及效果，那要注意听，这个一定要注意听。那重点其实在这两个小节里面的七拍啦，你要注意去听六三二一六三二。当要进入一的时候，你就准备要唱你下面的第一句了啊！来呀，啦啦咪瑞咪。哆啦嗦嗦啦，咪咪咪嗦啦，嗦咪嗦咪，嗦咪嗦咪瑞咪，瑞咪瑞哆啦哆瑞，嗦咪瑞咪，瑞咪啦西西。瑞咪拉西西，第一段唱低音的拉西西，
第二段的时候啊，这是啊，这边自己改一下啊，拿到歌谱的时候自己改，它是低音的，会多了一个转音。这是第一次是拉西西，第二次是拉西西多西，拉西西多西啊，会多转一个音哈。来，接下来最闺蜜，这个嘴也要转音，嗦啦嗦，嗦啦嗦咪，嗦啦嗦咪嗦嗦啦，嗦啦嗦咪嗦嗦啦。啦啦啦瑞啦啦，好，啦啦啦瑞咪，啦啦啦瑞咪，哆啦嗦嗦啦，咪，来这边，好看一下哈，对，这里你看这句亚伯唐香，它的旋律是三三三五六，这句是三六一六一六。所以会偏高一点点啊，就开始要注意了、啊、有不同的地方老师都会帮你点出来。亚伯唐西亚的旋律跟旁贝建贵的旋律是有一点不一样的。咪咪啦咪啦咪啦，这是咪咪，这是不是咪啦咪啦哆啦哆啦嗦咪瑞咪，再往下。瑞咪瑞哆啦哆瑞，嗦咪瑞瑞咪。好，接下来更要注意了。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句把酒消洒，就是要跟杯酒浓酒比较的。杯酒浓酒是处于在中低的位置，那把酒消洒是在偏高的位置。你看到没有？比较一下就知道了，很重要哈。来，那我们接下来。把酒消洒，咪来咪咪哆西啦西，啦西啦啦西啦嗦，啦西啦嗦，啦西啦嗦咪，啦西啦嗦咪。好，上面喽，来，我们先来看，你看，这都是偏低。杯酒浓酒，酒鬼醉鬼迷，这是偏低，看到没有？那这句是整句都是偏在中高音的位置。好，我老师再从把酒这边，你再注意看一下哈。咪哆西啦西啦西啦嗦咪，咪哆西啦西啦西啦嗦咪咪啦。好。那我们刚上面的四行呢，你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刚刚老师特别去讲过的第一个地方，是我们的亚伯汤虾，它的旋律是33356，第二个是361616，一定要分好。第二个要注意的就是一样杯酒浓酒的低音部分，那跟我们的第四行的把酒消洒的中高音部分，一定要把这四个地方分出来，一二三四，这样整首歌在前半段的部分才不会出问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我们的副歌的位置啊，这边应该是难度就没有那么高了哈。那听一下哈，哆西拉嗦咪嗦拉，西哆西拉嗦拉。西哆西拉嗦咪嗦嗦啦，哆哆哆瑞拉，哆哆哆瑞拉西拉西，扎落好哦。西拉西一拍，两拍，三拍，不要超过。大部分同学会拉到四拍去了，它只有三拍。西拉西拉，这边就要跟下来了。拉西拉嗦拉嗦咪，拉西拉。拉西拉嗦拉嗦咪嗦咪拉，然后他拉的时候，唱拉的时候，后面间奏就马上就跟上去了。这就是我们的旋律部分啊，先给你带主要的旋律一段的旋律的部分而已哈。好，那我们准备进入下一个段落。
OK， 来，接下来的这个步骤呢，我们就把歌词啊一句一句的分解式的把你带上来，因为你每一个地方的转音咬字都要非常的清楚，整首歌才会完整。来，接下来从第一个地方开始咯。为了为了啊我提我提送半转音了、送半送半天刚红啊一回对秋对秋边。好，这是前面的算是八拍哈，算是比较偏向有一点自由版，那可是它的咬字跟它的拍子一定要稍微注意一下。接下来就是四个小节的前奏，那你要特别注意的就是6321 6321，尤其是这个一的时候，你就是要准备要下歌的地方了哦，你不要等一弹下去了你才唱，那你就慢了，再要进入到哆的时候，你这个就要下来了。好，云顶龙烟起哆啦嗦，起两米哆啦嗦嗦啦，夜半弹夜半弹声，转音哦，嗦咪嗦咪。大大西边，瑞米瑞多，秋秋秋凉萧萧，风风微微，旁背拉西，瑞米拉西西。旁背龙舟，嗦啦嗦咪，最最最闺蜜。你看哦，每一句你要把它唱得非常仔细，真的不简单哦。来，接下来下一个段落，啦啦啦瑞咪，哦呀溜，哦呀溜起。好，这句再听好啊。哦呀溜，哦呀溜，哦呀溜起，哦呀溜起，哆啦嗦，对对面归。来，这边高了啊，注意了，咪啦啊，咪啦咪啦咪啦。旁背经过，来再看一下上面这句，哎，夜半哎那个夜半弹声，它是咪咪咪嗦啦，夜半弹声，但这边就比较高了、哦。旁背经过，感受到了吗？要分出来，开始要分了啊、哦。My shooter。瑞咪瑞，丁丁丁秀，瑞咪瑞哆，丁秀一金呀，嗦嗦咪瑞，嗦嗦金威，嗦嗦金威。好，再看一下，杯酒龙舌是属于在中低，你看。把酒消洒，我一直在强调，你一定要把它分好，就要高上去了。咪哆，把酒消洒，把酒消洒。好，注意了，啊完之后还有后面还有三个，很快的，把酒消洒，顺利不会啊？啊，这个啊完后面还有在说三音接干，这个就是要。有一点难度了。
干啊干啊干，把酒消洒干，把酒消洒干。抓到窍门没有？再次哦，把酒消洒干几杯。这句特别小心啊。好，来继续再往下看。梦啊梦啊梦想，梦啊梦啊梦想会，买个伤心话，买讲伤心话，等啊等啊等你飞，等到孤雁飞。来，老师要强调的这一行整行，老师要强调的，注意听哦，他这有四分之三、四分之一，还有这有一个四分之一、四分之二，都要很小心。梦想会唱在一起，那像这个梦啊，这个梦，他会唱四分之三比较多，那后面的都以此类推，而且还要注意到有滑音的部分，那这个都老师特别写。哦，所以你要特别注意啊，像这个西西这种东西，梦梦啊梦啊梦想会，滑音，买个伤心话，买讲伤心话，啊，这里又有了，等等等啊等啊等你飞，等到孤雁飞。转音，然后后面几拍，这里本身一拍、两拍、三拍，不要超过。飞飞，月了，哦，嗦啦嗦，哦，嗦啦嗦，哦哦提，哦提松板，哦提哦。哦，提松半天，你看，他就是很不好唱。你要把它唱得很滚溜，很有那个气势也好，很有那个感觉也好，每个小细节你都要很小心。那一段的部分，老师就先给你带到这边。你觉得哪边你是不是很清楚的？那你要在自己慢慢的一句一句把它拉回来，去核对，去跟着模仿，那唱起来的感觉就出来了，就没什么大问题了。我们准备要进入我们下一个段落的部分了。好的，来，我们现在来听原唱的一段哦，我们来听一下哦，注意咯。Thank you.
好的，你看，这就是我们的一段。那核对的歌谱来听、来看、来学的话，唱起来就会不一样。特别去注意到转音的部分跟拍子的部分，这就很重要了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原主唱的一段。接下来呢，你练习好了之后，老师就要用音乐带一段，也是让你自己来练习咯。好，来，我们进入下一个段落。好，来，我们下音乐咯。好的，这就是我们的整首歌的音乐伴唱。那你练好了之后，可以跟着这个来
属于你自己的唱法，属于你自己的唱出来的东西就是这样，而不是跟着原主唱或者是跟别人在唱，可以慢慢的去做练习。这就是我们这星期所要学习的歌曲《鬼了》，由江蕙主唱哈。那当然随着时间一直过去了啦，我们今天授课的部分就到这边了啊，要跟大家说拜拜了，下个礼拜见了，同学再见了。